这是爸爸生日大餐。炒水莲，炒蛋，青鱼。好，喝啊。虾子。我这个讲，这个讲。好，这是泡菜豆腐。爸爸，这有面线，我给你带好不好？这是那个妈妈卤的猪脚。祝福爸爸生日快乐，平安健康。长命百岁，幸福快乐，阖家平安。粉肠哦，伊这是古早面线。你本家己啦，本家的本地的，你也可以的。哇！感恩哦！好，我们来享用了。妈妈，我跟爸爸这个是薄荷茶，薄荷叶啊，你也是花茶，吼、哦，你也无冰诶，我两个有冰诶，开动。